每一个人的温暖转移到另一个的胸膛，让上次犯的错反省出梦想。每个人都是这样，享受过提心吊胆，才拒绝做爱情太醉的羔羊。回忆是抓不到的月光，握紧就变黑暗，让虚假的背影消失于晴朗。阳光在身上流转，等所有眼伤被原谅。爱情不停转，想开往地老天荒，需要多勇敢。大家好，我是马来西亚星梦传奇二的参赛者11号 Jessie 林月欣。大家记住去 TVB Anywhere SGMY 的 YouTube 频道为我投一票啦。投票日期是即日起直至7月14号的，记住啦，11号 Jessie 林杰恩，记住投我一票。